Hello， 大家好，我是郭班老师，努隆基 Sam。Clutch 这个英文单字呢，原本是一个动词，是有紧握、紧抓住的意思。但是在挡车的世界里面呢，它就是代表着离合器。那也可以说是我们骑士们左手必须一定要使用的离合器拉杆。本来它是一个骑挡车的很大的一个门槛哦，因为你要控制得很好。但是最近有许多的车厂都推出很多跟它有关的黑科技，究竟有哪一些呢？我们一起看下去吧。今天我们要试乘的车款呢，是 Honda 所推出的 Neuro Sports Cafe 系列里面的 CB650R。那首先我们从侧面来看一下这个车还是一样那么的帅气哈，它就是我的这个 CB300R 的稍微放大一点的版本。从侧面就可以看出来，它是一个4缸的车款哦，4缸的引擎，然后底下呢是一个底部排气管的设计。再来我们看到车头在2024年的改款当中呢，它把原本的大圆灯变成了水滴型的一个车灯，就跟他们的老大哥 CB1000R 越来越相似了。然后呢，原本在三角台两侧的那个饰板它把它扩大，变成一个有点像蜂巢式的，据说有导流散热的一个零件让这个新改款的 CB650R 看起来更有科技感了。这边就是它的引擎跟离合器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在那个离合器的上方呢，有多了一个黑色的装置，然后呢，下面还有2个圆筒的感觉，那个是2个小马达。Honda 在去年推出的这个 eClutch 电子式离合器控制系统呢，它就是透过这个小小的零件，然后呢，再加上那2颗小马达，就可以完全电子化的来帮你控制你的离合器。也就是说，你左手虽然有那个离合器拉杆，但是你不拉也可以这个是它侧后方的照片。那我们可以看到新改版的 CB650R， 它的尾灯从原本的有一点半圆形的感觉呢，变成有一点是 A 型的稍微有点拉长，增加它的这个跑格。这个 TFT 仪表呢，也是新改版 CB650R 的一个很大的亮点不像它原本的这个旧版仪表只有好像 LED 双色的这种感觉。新版的仪表呢是资讯又丰富，然后呢辨识度也非常好。仪表上面的一些资讯呢，都靠左手把手总成的一个十字按键就可以很轻松的来去使用。这个使用起来呢还蛮直觉的不过现场我是试乘的时间比较短，我就没有一个一个全部都试完。那右把手这边呢，就是非常标准啦就是这个电门的开关、启动开关，还有呢双黄灯的按钮。好啦，那就迫不及待，我们赶快上路来去试乘看看 eClutch 版本的 CB650R 骑起来是什么感受吧。好奇妙的感觉挡车不用顾离合器，不是不用打档，只是不用顾离合器。虽然有多了一个装置，但是还好是不会很溃脚。回到 N 档的时候，会感受到它的这个离合器突然松掉。现在拉这边离合器就感觉很松。好，那我现在我都不管了直接就进1档，都不拉离合器咯，左手都不管了，但是左脚还是要勾所以呢档位还是在自己的控制之下，只是你不用管离合器了。4档了 ，TFT 仪表。5档，6档。好，这边有这个
A 哈，它有一个这个符号亮，表示呢现在有在做动，所以呢就真的不要再拉离合器，就没事。好，降档，降到3档，不用拉离合器，好奇妙的感觉啊！好，升档都不用拉离合器，这个跟快排，其实我不是很理解快排哦，进退快排，但是呢，它是一个可能有点像本田小狼的那个 C125的那种技术吧。哦，就是因为引擎旁边这一小块 E-Clutch 的装置呢，你就可以随便换挡，随便你换，随便换。我现在3档哦，它有一个这个叫我一定要赶快降档，降档了，降档了，降档，降档，降档。我3档骑到停，它也没事。3档起步也可以，2档、1档，回来 N 档，奇妙的感觉。所以呢，我现在勾2档也可以哦。哦，可以直接4档哦。哦，4档起步哦。啊，好奇妙的感觉。4档起步，哦，顺呐。本田的科技哦，就是厉害。如果你要拉高速、拉高转，你还是脚要去动它，不然它就是原本那个档位给你一直拉转哦。但是左手可以不用管离合器的感觉真的很奇妙。像我们这种以前骑野狼出来的人，不用管离合器，一个奇妙的感觉。哦，声音好好听啊！但是在有档的状况下呢，你拉着的时候呢，它会恢复到手动模式。但是呢，你要是这个松开了以后，它出现这个绿绿的符号呢，就表示它又恢复到 E-Clutch 模式。好，现在譬如说我3档，我一拉，它熄掉了，所以现在就变成说是手动模式。可是如果你吹上去呢，它又会回到，如果你想自己弄，也可以自己回到5档，但是它自己会又在开启 E-Clutch 模式，所以我现在5档慢速巡航，慢速的巡航。CB650R， 这是我的老大哥啊，比 CB300 大一阶的红牌的挡车，其实也是很轻巧，很好骑。好，手不用管离合器，但是呢，档还是要拉的，档还是要踩的。没有踩不行哦。好像我现在5档转过来，通常因为等红绿灯转速都很低了嘛，但是呢，我也不用管它，不用管它，它一直提醒你要降档，要降档，要降档，我就不降，我就是不降，可以，一样可以骑。但如果是自己买了这个车，应该就会比较珍惜它吧，因为现在这是试乘车，我们都在试它的这个功能啊，是它的这个新的科技，好，我把它降下来，降到2档。
回来咯。2档还是蛮顺的，本田车就是顺啊。好，我现在2档完全停下来也没有问题，嘿嘿嘿。踩回 N 档。好的，以上就是今天呢简短的帮大家来试乘一下 E-Clutch 版本的 CB650R 的整个经过哈。影片的最后来跟大家分析一下 DCT 跟 YAMT 的这些控制离合器的一些新科技又有什么不一样。DCT 呢，如图所示哦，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有 double 2个离合器 double clutch transmission 也就是其中一个离合器控制着135档，另外一个离合器控制着246档，然后经过精密的相互合作呢，就可以带来非常好的骑乘感受。那我们看到有搭载 DCT 系统的 Honda 车款呢，都会在右手有像这样子一个按钮哦，就好像开自排车一样，你可以自己按一个这个低档，然后就是从头到尾你很无脑的整个就是吹油门，控制油门跟刹车就可以。到底要几档呢？电脑自己会帮你算。这样子的车款呢，它左手是没有离合器的哦，因为呢离合器它都在这个系统里面呢，是用电脑来算的。但是呢，它也是可以手动，就像有一些自排车，它还是有这个换挡拨片一样哦，你可以自己来控制你想要在几档。不过呢，它就有一个转速的限制啦，要搭配来使用。那雅马哈这边呢，也是不遑多让，它有推出一个东西叫做 YAMT 哦，人家都说这个 MT-09 变成 AT-09 啊，是不是？就是说全部变成自动的。我们可以看到图片这里面呢，它左手那边没有离合器，除此之外呢，它连左脚那边的打档杆都给你拿掉了。也就是说，这个是一个完完全全的手控的档车，你没有办法用脚去控制它的档位哦。所以这个 YAMT 呢，跟这个 DCT 的感觉是比较像，但是 E-Clutch 呢，则是呢保留了所有原本档车有的这个机械的元素，但是它只是增加一个电子机构，让你可以不用去控制离合器，你要拿回你的主导权也是可以的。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本田他们在设计这个系统的时候的一个出发点理念的不同啦。它是希望有更多人能够进入挡车的世界，但是呢，如果你想要继续享受这个挡车操控的乐趣的话，换挡的乐趣，你还是可以自己来操纵的。如果各位观众看到这边觉得有什么想要补充的话，欢迎大家留言一起来讨论分享哦。好啦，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啦，不知道大家喜欢吗？如果你喜欢，记得要按赞、订阅、加分享，还要开启小铃铛。那如果你喜欢看很多机车美照的话，记得要加入我的 IG 或是脸书哦。我是国宝老师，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安妞。